我叫帕仔麦麦提，我刚才跳的是维吾尔族舞蹈，我特别喜欢跳舞。跳舞给我带来了快乐，使我变得勇敢、坚强，也让我更加的自信。这节课表现特别好，下节课我们要学新的舞蹈，所以更加努力哦。哎，帕克，爸爸来啦！今天学的怎么样？很好。给妈妈给他买一点过去。好的，走吧，我也想吃。爸爸，给妈妈买一个小兔子蛋糕吧。上上车。爸爸，你看这好不好看？好看。爸爸，我觉得这个玩具这个也挺好的。Como é que é uma peça? 对不对？应该是多好。是从我家当大作用的吧？我长大以后想做跟哈尼克斯一样的舞蹈演员。哎，宝宝，我们都会支持你。给姐姐说谢谢。妈妈，要不要看一下我今天学的舞蹈？可以。说的可以吧？鼓掌。下一个节目是我爸爸给你们唱维吾尔族歌。有一个快乐的家、温暖的家、幸福的家，欢迎你们来我家做客，拜拜。